朋友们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羊肥肠，可以灌肉肠、血肠。今天做个不一样的吃。嗯，哥，那今天怎么吃呀？今天我们做羊圈圈肠，还有羊捆肠吃。哥，好期待呀！开始吧，先洗洗。哥，好久没吃了，那、啊、不挺好吗？弟弟倒水，好嘞。洗之前放点洗脸盐，多放点，洗得干干净净。也可以洗了，哥，我来，我不干活难受，那不挺好。 哥，洗完了。哎，好嘞，那就可以做了。我去倒一下水。哎，好嘞，开始吧。<laughs> 这个这样穿。哎，然后拿筷子，这样整。哎，弟弟，一个全全肠做好了。哥，我也学会了，我也做。来，用这个做。嗯。 做个捆肠。好了，弟弟，你看这样捆上就行。哥哥，我学会了，我来。弟弟，你先放锅倒水。嗯，这个要焯水。来，停水。嗯。 全全空空肠先焯水，放点葱姜，再来点草原四十二度。这个焯好水了，弟弟把汤扔了。嗯，苏亚弟弟，你没发现一个问题吗？哥缩小了，那、啊、我停哦。放豆油，油热了放冰糖，好，好了，炒出糖色放。 放，刚才放的是姜葱蒜，给我姜放，放。火了火了，香辛料干辣椒放。火了火了，火了出呛鼻子的香味。白来水来水，嗯。倒倒到。好嘞好嘞。圈圈、啊、唱，空空唱，下锅。 水开了有啊，二十分钟就熟了，盖上锅的呗。好，鸡蛋叶哥，去看看羊。嗯。嗯